下午5点，昨天喝酒喝到半夜，到现在还没醒，看我怎么整你。还不行。哦。痛不痛啊？你知不知道？哦，好痛。你知不知道你昨天喝酒喝多了，打了个珍珠鼻环？我虽然见过那么多人打鼻环，但是打珍珠鼻环的我还是第一个见。干嘛呢，老公？没关系的。别理我。这很潮流。我要再摸着了。Later。听到哭声了。天蜡炉，我以为这一幕只会在电影里存在。